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一坤，我又来了。今天呢，咱们还是接着修粉丝的机子啊。这个机子呢，咱们就不用拆箱了，因为我已经早就拆过了。先看一下这个小伙伴写了什么。这位小伙伴写的是非常详细啊，可以看到图文并茂啊，还带图片呢。咱们先一块儿看一下。坤哥你好，还是一部小米6啊。这部手机前段时间打电话的时候，对方经常听不到，不是听不清啊，要不就全是杂音。紧接着听歌的时候发现耳机插上也没反应了。用工程模式测试的时候也都是失败的，录音机和微信都提示录音失败。就是说现在是麦克风有问题啊。自己换过小板，换好之后没有解决问题，于是又换回来了。手机没有进水，摔过几次啊。这个就是用录音机的时候提示的录音失败，还有录音机错误啊。这个在小米的手机上都是非常常见的一些故障。录音的另一种情况就是录好之后听不到，那还是麦克风的问题啊。这个是插了耳机之后的两种状况，然后背面是最近重启之后出现了一个错误提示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希望坤哥可以出一期关于这个问题的视频啊。各大论坛包括贴吧都有反映小米有这个问题，这个确实是非常常见的一个故障。那就顺便帮这个小伙伴拍这么一期视频吧。好，咱们先看一下能不能开机啊。看一下这个锁屏密码是记一下。这下面还有一个尾插小板，这个故障呢并不是尾插小板的问题啊，所以说这个是用不到的。咱们先开机看一下。好，开机了。好，咱们打开录音机啊，看一下这个录音功能正不正常。提示录音机错误啊，另一个程序可能正在使用录音功能，就是不能录音的，现在是。这个故障呢，肯定就是音频芯片的故障，就是管这个麦克风和耳机的这么一个芯片。那咱们就先关机啊，直接拆机啊。好，我先加热一下这个后盖。哇，有点烫。好，直接拉开啊。这个咱们就不用吸盘了，因为也是有背膜啊，直接抠吧。这个好像是拆过的。可以看到这个机子是拆过的。这个防拆贴啊，就是螺丝的防拆贴贴到了这个位置啊，正常应该是在螺丝上的，这个也是动过的，上下都是动过的。好，咱们先把螺丝拆开啊。依然是先断电，然后我们先把主板给拆下来。好，主板我们就拆下来了，把摄像头什么的也都抠掉了。这个手机呢是麦克风和耳机的故障。这个故障呢是音频芯片出了问题啊，音频芯片呢就在这个罩子的下面，咱们先把这个罩子给去掉啊。这个罩子我就直接吹下来。好，咱们先到显微镜下，让大家看一下这个芯片。就这个芯片啊，是一个音频芯片，它主要是负责麦克风和耳机的。现在看不太很清啊，咱们刷一下。好，咱们直接给这个小伙伴换一个新的上去啊，把这个先拆下来。好，咱们趁热清理一下焊盘。好，还是用风枪稍微盖一下。刷干净啊！好，我这边有一个新的芯片，咱们把这个给换上去。这个是直好吸的，咱们直接加点焊油吧。好，把这个装上。好，已经归位了，我们推一下。OK 啊，把这刷干净啊。
好，接下来呢，咱们先夹电测试一下。每次修完了主板之后啊，都要先夹电开机啊。好，可以看到夹电正常，咱们开机看一下。哎，开机了啊！那咱们直接扣上屏幕啊，再看一下吧。像头我就先不扣了。哎，开机了啊！哎呀，密码。好，咱们试一下现在这个录音机啊，看一下正不正常。哎，可以看到现在能正常录音了，而且有这个波形了。然后听一下，现在这个录音机啊，看一下正不正常。哎，可以看到现在能正常录音了，而且有这个波形了。听起来也是可以的，没有什么噪音啊。这个录音功能呢，咱们就修好了。其实这个耳机呢和录音啊，它们两个都是这一个芯片负责的，所以说耳机的问题呢，应该也是修复了。我这里呢，我就插上耳机，也可以试一下吧。因为这个耳机测试嘛，也没法直观的让大家看到，所以说这个怎么说呢？我自己测试一下吧，应该就是没问题了。可以看到插了耳机之后的这个图标也是正常的，然后我播放一下，听起来完全没问题的。好，接下来咱们把主板拆下来，把这个罩子再装回去啊。一般像这种能吹下来的罩子啊，都是要再装回去的。但是如果是那种剪掉的，那个就没有办法还原了。稍微放点汗油，把这个罩子的位置啊固定好。OK 啊，非常的牢固啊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就自己啊把这个机子啊给这个小伙伴装回去。怎么拆的呢？就怎么装回去啊，这个也没有什么技术含量，咱们就不在这里演示了。好，现在呢这个机子啊我已经搭起来了。这个小伙伴是说以前打电话的时候啊，对方经常听不到，然后要不就全是杂音。这个呢就是麦克风的问题啊，咱们已经修好了。现在呢我给这个小伙伴打个电话，然后看看他能不能听清咱们的声音啊。可能太忙了。哎，你好，我是张英坤。对，啊，我在给你修你的手机，刚修好，然后就顺便给你打个电话测试一下。现在你听的这个收音正常吗？这声音？对，现在声音是正常的。啊，那就可以。他那个是啥情况？是不是音频那个 IC 坏了？对，就是音频 IC 坏了。你这个不是小板的问题。行，那咱们先联系。好的好的，行，我现在在拍视频，然后顺便给你打个电话，然后测试一下。哎，行，好。好嘞，再见啊。再见。好，刚跟这个小伙伴通完电话，这个小伙伴也说声音一切正常。那咱们这台手机呢就完美修复啊。好，今天咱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、转发还有投币啊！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啦。